怎么可能就吃半盆啊，一点都没放出我真正实力。他们跑来找我说是已经说了几个小时了，凌晨一点钟了，然后周深老师在我后面彩排，突然一抬头，哎呀，从电梯里碰到，然后就是这个是特别社交性的握着手，太晚了，是不影响大家休息了。嗯，不考虑，瘦了感觉就是脸有点紧致，目前不考虑谈恋爱。Hello， 腾讯娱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宇。为什么阿里今天在 TMEO 这个舞台？今天我发了这首新歌的 MV 预告，然后大家就很感兴趣，就很关注里边的这个有这个动物的元素，有蛇的元素，所以说今天晚上从妆面上会有这个蛇的元素，一会儿就可能就变了一个样子了。如果用形容词的话，这个蛇的元素是一种什么样的？危险。如果用一个形容词的话，那可以用一个眼神来展示吗？感觉展示不出来，我是单眼皮，就是眼神可能力量不太够。不是第一次来这个盛典吗？这次来跟之前有什么不同的感受吗？上次是我们十个人来的那一次，对吧？前年TMEA 就感觉特别有一点紧张那一次，因为好像是我第一次面对这么多观众，然后说一好长一段领奖感言。现在已经成长为就是面对多少人说话都不紧张那种性格了。这次也有这现场成员到现场嘛？你最期待的是什么？我还是蛮期待看到他们舞台的，因为平常你看我们好多活动都一起见面了，就是基本上每个月每个星期甚至都可能见面，但是呢很少就是可以亲自看到他们的舞台。那如果他们跑来找你说悄悄话，你觉得会是什么事情？他们跑来找我说是已经说了几个小时了，就是我给他分享我的 MV 嘛，然后 Mika 就说这首歌是他听过我所有歌里面最喜欢的一首，对，然后我还觉得蛮开心的。如果现在要开一个互联网的辟谣大会或者认证大会，你要辟谣什么事情或者认证什么事情？我要辟谣那个就是我有一个综艺节目里边我弄了一个特别的发型，然后这个发型所有的路透出来都说是小猫耳朵，但我明明的初衷是小狼耳朵。在综艺里就是怒吃半盆螺蛳粉上了热搜嘛，作为当事人是什么内心 OS？ 怎么可能就吃半盆了，一点都没放出我真正实力。我前两天在广西录节目，我一个晚上我可以吃那个二两粉打底，加了一个鸭脚，一个猪脚，一个炸蛋。哦，先这么多，对，说多了感觉有点不太可信了。有粉丝说你是大馋猫头，你认这个说法吗？大馋猫头是说我特别好吃的意思吗？但我确实一个特别爱美食的人，到哪个城市，我觉得第一个就是搜他当地的美食是什么。你知道广西那边的美食基本上被我吃了个遍。那还有粉丝说要给你多放点香菜，挺好的，但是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就香菜吃的蛮少的，就可能一个年龄段有一个年龄段他对于美食的这种不一样的见解，就可能这个时候就是不太爱香菜了。最近行程了，大家关注到你瘦了不少吗？后面会考虑吃回来吗？嗯，不考虑，瘦了感觉就是脸有点紧致，脸就是紧紧的，然后好多人就问我说你脸为什么那么紧啊，然后我说也没干嘛呀，然后我平常该吃吃然后该喝喝。你知道自己有哪些称呼吗？比如说天选国风美少年。哎呦谢谢。内娱唯一神系 idol。 哎呦我天天谢谢。星际宇宙第一甜心宝贝。哎呦我天谢谢。刚刚那三个你最喜欢哪个？都喜欢，但是就挑不出一个就是不想要的，就都想要。那这三个都是好词儿。那如果说最符合我的话，我觉得是这个国风吧。对，大家都夸你可仙可飒可甜心，弹性这么足是怎么做到的？可能平常运动的多，那个肌肉弹性比较大，充血和不充血是一个不一样的这个型，就是体型。然后可能我跳那种现代舞的时候，我会刻意的就是活动一下我的肌肉，然后让它就是有一个比较力量感的形状。但是跳国风就是要线条感，可能就要延长，无限延长。你的爱在你是360度无死角的仙子，看到你就能一瞬间脑补出好多绝美的和神仙有关的故事。我不同意这个，我从这个角度拍是有点丑的，就是从这个角度，然后这个角度还可以，然后正面也行，这边是最好的，然后这边也还 OK， 然后我也可以接受从这里拍和从顶上拍，就是不太能接受从这个角度往这里拍，就研究过的啊。然后哎，你的下面问题是什么来着？仙子，因为学舞蹈的原因吧。对，自带仙气。如果让你脑补一下就是绝美的跟神仙有关的故事，你会怎么写这个开篇？天上掉下来个人，竟然是来凡间渡劫的刘宇。今天刚发那个天使的那个预告，对，也是一个有点像堕落天使的现代版的。你之前也在那个启程转和那个巡回演唱会上，大家都觉得你那个战损的少将军的造型破碎版拉满嘛，然后能跟我们聊聊那个舞台嘛？战损的造型是站那个
特殊的那个颜料，然后就会在脸上就是这样擦擦一道，然后那个血印子就出来了，就特别像。然后啊，周深老师在走红毯，我们昨天刚遇到。然后是这样的，我马上要发一个新歌，国风主打歌，然后这个歌就是有一点战损为主导的一个 MV， 期待一下。昨天遇到周深老师，你们又聊什么了？我们特别赶，你知道那个时候已经凌晨1点钟了，然后周深老师在我后面彩排，突然一抬头，哎呀，从电梯里碰到，然后就这个是特别社交性的握了手，然后因为太晚了，是不影响大家休息了。大家都很期待你演就是古偶剧、仙侠剧，什么时候可以如愿吗？什么机会都可以，现在是在准备期间，如果有合适的，肯定会想去尝试的。那如果给你第一个古偶本子，你最想演个什么类型的本子或者什么人设？第一部嘛，第一部就别太挑战性，就要把自己演坏了。演一点就是和自己比较符合的人设，嗯，就是那种别有太大的情绪的。阿冷神君可以在那个恋综喜欢你我也是里的一枪发言引发怒赞嘛，大家说你是满分男友，恋综嘴替，还有人说我要求不高，什么时候让我谈一个刘宇？就是目前不考虑谈恋爱。那大家夸你就是恋综嘴替满分男友呢？因为我是一个恋爱经验不足的人，所以我在里边就毕竟还是录综艺嘛，咱得输出一点内容对吧，就是你录着录着你一听哇，大家都讲得特别的有意思，特别的有故事感，那我就分析一下他们，我就把自己带入一个像那种情感高手一样，就是分析，没想到分析还挺对。你之前在采访也呼吁就是年轻人要有风就发，你现在发疯喜欢干什么？我拍 MV 特别发疯，就是大家就明天可能看到，就老厉害了。之前在演唱会上，就是20多公斤的铠甲还能翻跟头吗？当时是一种什么感受？因为公斤是斤，25斤左右吧，挺了不起的。就是夸一夸自己，42度的体表温度，我穿了10层衣服，在室外晚上没有风，穿着盔甲翻了个跟头，然后还唱跳了一首歌，确实不容易啊。然后我努力的在找自己的音准。找自己的调度舞蹈完成度还是非常非常满意的，当然成绩也不错。是突破了一个极限，还之前有过更狠的绝招？之前呢是也有穿过这么重的服装，但是没在这么热的这种情况，我很担心自己中暑呢，就怕自己演不下来。那还好。后续还打算有什么惊喜可以透露一下吗？后续的惊喜啊，还好吧，没太多惊喜，也就不叫惊喜了，对，正常着来。